兰闻名全球，早年还是国内四大外销旗舰农产品，但近几年在品种权以及研发速度放缓影响下，花卉外销逐年萎缩。我们现在来做一下强度的测试。不同于花卉销量呈现下滑趋势，硬体部分像是花盆、花架、周边装置，台湾靠着多样性以及专利设计，反而异军突起，成为国际市场的新宠儿。就是我们卡上去的时候，要在这个沟槽这边放上去，轻轻的推，有那个扣上去的声音就好了。好，那我们拉拉看，就是要确认一下，这样子不会掉。OK， 像一家隐身在卓兰乡下的本土企业，因为设计出媲美钢材硬度，并且可以随意排列组合的专利花架，先是成为东京龟友车站四周街道的花艺装置。这个区域因为漫画《乌龙派出所》闻名遐迩，每年吸引不少游客造访。接着更成为东京奥运的供应商之一，直接向国际展示台湾硬实力，能够成为国内唯一一家进入冬奥的园艺资材公司。灵魂人物张玲玲分析，成功关键全靠研发。我在讨论鸟嘴盆的部分。鸟嘴盆，对啊，放到哪里？因为几年前团队观察到智慧花艺会是未来趋势，借由太阳能提供电力、自动浇水以及辅助光照系统，都能大大延长花艺展期。但传统塑胶花架在强度及摆设变化性方面跟不上需求，于是他们决定要重新定义花器功能。首先将放置草花的沟盆小型化，透过排列组合，让平面或是立体花墙呈现出特殊效果的图案或文字。接着着手改良产品原料配方，符合环保需求，同时增加花器的耐重及耐久度，一举打响 MIT 口碑。翻盘的话，现在我们在接下来还有七八个货柜要出，对不对？对。这个原料呢，我们是作为我们公司端盘的一个配方。这些端盘的话，因为它必须要有硬度跟强度，所以在于我们的配方上面，我们都有特别的去做一些配方上面的调整。另外用再制料的原因，是因为它可以降低成本，然后让我们可以走进国际市场的一个主要的因素，三分之一以上的一个原料成本。能够在国际园艺市场打响名号，成为台湾最大园艺资材制造贸易商，张玲玲夫妻认为掌握时机放手一搏是他们的胜出关键。30多年前，夫妻俩是脚踏车厂同事，先生是技师，张玲玲负责业务工作，生活一切平顺。一次无意间听到有人提及各地学校因为健康检查需要额外采购集尿容器，两人决定这样的赚钱契机稍纵即逝，于是决定立刻辞职买机器生产容器，要替未来拨个好出路。我们去买机器的过程里头，他就去那边当小工，去完全去工作，他把机器从零件，他怎么卖给我们的第一块铁到组合成功，他全部就把它学起来。为了全面铺货，一组装好机器，张玲玲说自己跟先生像是疯了一般，24小时不停工，困了也不回家。天气太热，工厂没有冷气，两人就轮流睡在车上，紧盯进度。特殊时空背景的商机让他们赚到第一桶金。接下来如何转型？张玲玲观察，卓兰附近有很多花农种植圣诞红，当初购买的塑胶射出机只要更改模具就能生产花盆，于是决定挑战全新领域，将花艺资材当作创业目标。这个产品呢，就是一样是32年前我们在做圣诞红的产品设计的时候，我们就是导入了这样的产品。转做花盆，正巧又碰上台湾花卉起飞时机，生意蒸蒸日上。但没想到夫妻俩，一位技师背景讲究稳扎稳打，一位业务导向喜欢灵活操作的个性差异，差点让公司失去进入国外市场的扩展契机。也有客人找上我们要买其他的资材不同产品，哎，你们家有没有软盆？我就说有。那先生那时候会跟我说，那你没有的东西你为什么要去卖？我们就是卖硬盆，你为什么要去硬要卖软盆这样子？所以彼此就有一些冲突性在这里。靠着产品多样化的发展策略，张玲玲说服先生启动创业后的第一波大改变，扩大产线，并且结合更多 OEM 合作伙伴，
增加整体竞争力。在国中的时候，就是一通意外的电话，就是一通来自菲律宾的电话。那这位先生呢，他就是有在寻找一些跟我们相关的资材的产品这样子。那也因为这样子开启我们贸易的这一条路。15年前 MIT 花器因为品项多，从花卉到种植蔬果相关产品一应俱全，吸引不少国际客户，成功让企业从单纯的工厂扩大成制造与贸易并重的双轨路线。在最早期的时候呢，台湾一直都是生产这样子大小尺寸的纸床，因为有温室业者找上我们，温室蔬菜业者找上我们开发这样子大尺寸的纸床。那这个大纸床呢，在当时其实它也算是一个不小的投资，因为在继续的设备呢，它就必须投资上千万，2到3千万不等。在那时候啊，我们家族的意见都不是很一致。之后呢，我们还是认为必须做这样子的投资，因为它的商机是非常有潜力的。二代加入经营团队后，产线全面自动化，再结合再制料，大幅降低生产成本。双管齐下，正式启动第二波转型操作，从过去的 B2B 延伸至 B2C 末端消费市场，扩大整体销售范围。我们一直以来都是走 B2B 的这个模式，很多国外的大企业，成功的企业，他们不只是做 B2B， 他们也有经营 B2C 的这个模式，所以就决定要不只是经营 B2B， 那 B2C 也是我们现在很努力的一个方向。我之前在日本留学的时候，因为日本人你们都知道对于包装非常的重视嘛，对不对？那我也是想要把那一块那个精神拿回来做这个东西，虽然说利润也会比较高，但投资期也会稍微再长一点点。看准时机投资，掌握转型契机，从内销到国际贸易，从企业需求延伸至消费者市场，台湾花器要用硬实力点缀全世界。